中国人是不是真的都会功夫啊？不知道，但是我知道你们印度侵略中国，结果打成了新德里保卫战。我们抗美成功以后，也想着抢中国一点领土，结果被他们给揍了。别说你一个小小的越南，朝鲜战场上麦克阿瑟都让他们打自闭了。我在一本中国的书籍上知道了一个叫萧炎的中国人，武功非常厉害。虽然我心里不服，但是我知道中国人会降龙18掌。我怀疑当初我们战败，并不是因为美国的核武器，而是中国有个叫陈平安的出手。我知道陈平安，我在一本中国的书籍上看到过关于他的记载，据说都成仙了。真的能成仙吗？那群黄皮肤的人还会炼丹，他们还有少林寺和武当山。我也在一本古老的中国书籍上看到过，中国有一种职业叫天师，专门抓鬼的。他们还有一种叫阵法的东西，比翻导弹导弹还厉害。你们是不是看我们中国的小说了？什么是小说？就是一种书。对，我就是在一本古老的中国书籍上才知道的陈平安。这些到底是不是真的呀？不是，中国人是不是都会功夫啊？不会。我们看到的那些书怎么解释？那都是小说，假的。中国人，我们都知道了，你们就是不承认。